因为我要嫁人了，希望你不要难过，不要不舍，因为你没有少一个女儿，而是多了一个女婿。现在请你放心，我找到一个对我很好、很有上进心、很孝顺的人照顾我下半辈子，我不会饿到，而且他还会让我发福。今天起，请你不要再为我操心了。我知道我这辈子没有办法报答你什么，但我相信，只要我过得很幸福快乐，就是给你最好的报答。谢谢你，爸爸。开始交往到今天，其实我很幸福。罗文其实他是一个非常优秀，而且很有想法，而且他是心里很善良的女孩。那我答应罗爸罗妈，我会珍惜我们这之间的这个盟约。那我会为他和我们的家人一样的像罗爸一样的打拼，会给我们的小孩最好的教育跟环境。那你们也不用再担心他的未来，我会好好的照顾他，永远不会离开他。